还有集体照呢。来吧，我就不想喂。喂，好吧。妈，今天可不能不喝红酒了。早上我也好了啊，还行，不打了。耗子也好了。耗子好，你说这是你的。喝点白的吧。我啥也不喝。脾气仗住。不。等哪天我整完房子上你家喝去。到时候再上你家喝点酒行。就好吃了，你拿，放不拉啊，快尝尝哈，拿来。你尝了，没有一顿火锅解决不了的事儿。我老婆婆不开心，吃一顿火锅马上好了，开心不？嗯。儿子没用，儿媳妇是不是还行？更没用啊！不吱声的啊！一休儿媳妇也不行，一休之贺。不吱声了，那完了，这顿火锅白安排了，没解决了是吧？那咱明天继续还吃火锅，明天还吃火锅，啊。